现在来到我们现场的是我们的一奇，他在今年4月份推出了我们的首张专辑《个人生活》，也请大家多多支持。哇，是这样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哎呦 Hello。下面的小伙伴们，今年4月份推出我们的首张专辑《个人生活》，也希望各位同学们多多支持哦。接下来呢，他将会在武汉。没有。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一起的新专辑以及他的演唱会，谢谢。别骂人了，谢谢。再来的是谁呢？是我们的袁一凡同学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在今年4月份也会做我们的首张专辑《个人生活》，同时呢，他近期还有我们的个人演唱会，那希望。